我很痛苦，这个城市太大了，我真不知道自己还能不能坚持下去。爱是治愈一个人痛苦的良药。闭上你的双眼，让哥带你进入一段美。 其实我第一次见他的时候，我就喜欢上了。我跟你竟然在同一个时间、同一个地点合过影，为20年前神奇的邂逅，干一杯。你过年没过节，怎么会有烟灰呢？一定是一名男子为了他心爱的情人所做的这一切。喜欢吗？嗯。关键时候你告我一声，我上。 我照定了。我要是早遇到你就好了。你不会是爱上我了吧？我赌一把，今晚拿下。你招手干嘛？你流氓！我怀疑你很久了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他的职业就是被人雇来分手的，你就是他的猎物。<笑>分手大师，有钱就挣。啊！ 他彻头彻尾就是一个人渣！呀，你这个骗子，吓死了！小苹果儿，别叫我名字，大不大？